大家好，欢迎回到小家庭种菜栏目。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在家里自己种植一些蔬菜了。家庭种植好处多多，其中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在我们日常的家庭种植中，不仅可以种植一些比较常见的日常蔬菜，例如空心菜、茄子、南瓜等等，这些蔬菜平时我们在超市里也能买得到。而家庭种植的话，一个很好的地方就是我们还能自由地种植一些市场上无法为我们提供的保健稀特蔬菜。今天我就为大家分享一种日常饮食中比较少见的蔬菜——大叶臭菜。视频除了为大家介绍大叶臭菜的一些特性外，也将为大家分享大叶臭菜从播种到可以采收的种植全过程、治虫方法，以及一些不浪费种子的建苗方法。接下来我们开始进入视频正文。虽然它的名字叫大叶臭菜，但是它一点也不臭。它富含钙、维生素 C、铁、锌，营养非常丰富，炒食、凉拌、煮汤均可，而且吃起来口感鲜嫩，并带有一股浓郁的香气。在网上查询资料时，我们会搜索到一个百科词汇，名字叫臭菜。资料里显示的这种臭菜生产于我国云南省，是绿属于豆科的一种植物。但其实此臭菜并不是我今天要介绍的大叶臭菜。我们平时在一些搜索引擎搜索的资料，大家切不可全部信，网上搜索的资料也都是人为填上去的。就以这个臭菜这个某某百科解释为例，它这里有一个编辑功能，满足了网站的一些条件，很多资料各位菜友都可以自己手动修改的。啰嗦这么多，主要是提醒各位菜友在种植时遇到疑问或寻求解决种植参考时，切不可随意在一些搜索引擎上收到了一些答案就相信，那将会让你大失所望的。好了，转回正题，我们今天介绍的大叶臭菜其实也叫东北臭菜，更准确一点的名字应该叫大叶芝麻菜，属于十字花科旗下的一种蔬菜。知道了它是十字花科蔬菜，我们便要注意在种植的时候注意观察它是否招惹青虫的骚扰了。大叶臭菜最适合的生长温度在15摄氏度至20摄氏度之间，但更低一些或者夏季也是可以种植的。在我国的两广、福建南部以及台湾、海南，一年四季均可种植。大叶臭菜的种子可以在网上买得到，它的种植与普通的十字花科蔬菜，例如小白菜、上海青、西兰花等很像，都是非常细小的，形状上也非常相似。种植前，我们先为要播种的土壤松松土。我这个种植袋里的土壤之前是种植葱苗的，种植的时候葱苗非常健康，没有感染过任何的病害，也没有招惹过任何的虫子。葱苗属于葱科蔬菜，与十字花科蔬菜不管是共生还是土壤换茬种都非常合适。松好土之后，将土壤铺平整来，接着按照一般的习惯，我会让土壤在阳光下暴晒1-2天。不过依照前文所提的，由于前茬蔬菜种植的是没有感染过任何病虫害的葱苗，所以这一步在这个种植的个案里其实可以省去。我们可以看到镜头上的土壤有很多羊粪颗粒，羊粪是很好的有机复合肥，肥效虽缓慢但长久，因此在种植大叶臭菜前，我就没有为它们添加底肥了。对于种子颗粒比较小的蔬菜，我习惯于播种前先为土壤浇透水，以免造成种子松动，造成后期的出苗不规则。为土壤浇透水之后，就可以开始准备播种了。在播种的前一天，我有用纸巾浸种了1个晚上，因此很多种子都已经露白了。一般情况下，我们为叶类蔬菜播种采用的都是撒播的方法，但这次我决定采用点播的方法，以减少后期建苗造成的种子浪费。在土壤上先打一些1至2厘米的小洞，全部打好洞后，
在一个洞放入1至2粒种子。全部完成后，再用小铲子将每个小洞都重新填回土壤。到这里，播种工作就完成了。5天后，我们可以看到种植袋上已经有一些绿色的小苗破土而出了。小苗们都还非常弱小，但可以看得出来，它们之间的距离不会再像之前种植的叶菜那样密密麻麻的。点播的作用这个时候就显现出来了。15天后，临时有事离开了一段时间，大叶臭菜长得非常快，大部分都有4片针叶了，叶子也非常有绿健康。不过也可以看得出来，它的叶片上已经有一些虫眼了。中间的这一片长得比较好，但也相对比较密集。虽然之前采用了点播的方法，但为了方便后期抓虫，减少损失，同时也为了大叶臭菜后期叶片有更大的生长空间，还是不可避免的要为它们建苗。要建苗的这一部分都已经长这么大了，而且长得还算不错，怎么才能不浪费呢？平时我们用完的矿泉水瓶就派上用场了。这些矿泉水瓶底部有戳过排水孔，装满干净的种植土壤后，就可以直接拿来做种植容器了。我们把相隔比较近的一些菜苗小心地挖出来，放在矿泉水瓶上。和早期播种的时候一样，为矿泉水瓶上的土壤浇一些水，接着再把建苗拔出来的大叶臭菜栽进土壤里，然后再稍稍补一些土。按照这个方法，把所有的小苗都栽培好。第30天，这个时候的大叶臭菜都长得非常高了，植株的高度也长到了30厘米，达到可以采收的阶段了。对比第15天还显得有些稀疏的样子，现在这盆大叶臭菜显得非常茂盛了。种植盆边缘也充满了叶片。再看看我们建苗后移栽到矿泉水瓶上的大叶臭菜，虽然看上去略微比种在种植袋上的小一些，但是植株也是长大了不少，从原来移栽的4片针叶长到现在的8片针叶，叶子宽大了很多，根系也长到了平底了。种在2个容器上的大叶臭菜可以说都算蛮成功的，唯一美中不足的是，整个植株期间我们只抓到了1只菜青虫，导致叶子都被吃了不少。很多叶片不是破了一些洞，就是被截断了1/3左右掉。不过整体上虫子留给我的收成还算不错，这些大叶臭菜够我们一家3口吃2-3顿了。好了，保健蔬菜大叶臭菜种植方法就分享到这里了，大家都了解清楚了吗？如果您有任何疑问或想法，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与我一起交流。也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收看更多家庭种植分享。我们下期视频再见。